了吧？这位是谁啊？也不介绍介绍。啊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男朋友赵丹桥。大家好。啊，辛苦辛苦。赵总，您来了，您怎么事先不打个招呼？董事长知道要怪罪我们呐。难道我出来参加一个平常的婚礼也需要向你报备吗？岂敢岂敢。进去吧。嚣张，年轻人，他是有这个资格嚣张的。哦，对了，你们两位新人怎么不早说呢？早知道你们是赵总的朋友，我们酒店会给你们打一个大大的折扣，而且在服务方面也会是一个高端的规格呀。不是，那个他什么来头啊？哦，他呀，他就是我们蓝桥国际的继承人。少佩，他就是蓝桥国际的继承人，传说中商业铁男子刘兰芝的独生子啊。是他呀，就是他，真是英俊潇洒，标准富二代啊。对啊，我还听说他是个海归，你瞧人家那气质风范果然不一样。明星也太厉害了吧，难怪在微信群里卖关子，说是什么青年企业家，这也太劲爆了吧。这下他可发了，这蓝桥国际这盘子可够大的，怎么说也得20亿吧。你好，我是赵丹桥。我们上一次见面比较匆忙，也没有来得及互相自我介绍。树洞先生，那以后我就叫你赵先生吧。服务员。我就要一杯美式咖啡，你呢？拿铁咖啡好吗？赵先生，我叫宁心，是做企划工作的。对了，上一次与你一起的冯先生是？哦，冯先生啊，冯先生是我一个客户，我现在在负责他的一个案子。哦，我觉得你跟网上的洪小豆有些不一样。哪儿不一样了？是这样，我一直认为你应该是外向的，然后活泼的，但事实上你很文静，你很内向。也许每一个人都有他的双重性格吧。上次见面以后，我们往来就很少了。我还以为你真的只是希望彼此停留在虚拟的世界里面。虚拟世界固然是美好的，但是人嘛，总是脱离不了现实的。就像我自己，虽然感情的事情跟别人无关，但是依然受不了外界的指指点点。赵先生是这样的，今天我找你来，是有事情想拜托你。是吗？有什么我可以帮忙的？做我男朋友。什么？假装做我男朋友。啊？为什么？原来如此。
前男友为了名利把七年的感情抛弃，的确让人痛恨。好吧，我答应你。真的？当然。为了洪小豆，树洞先生也该出马了。赵先生，婚宴的地点是明天在蓝桥国际大酒店的中餐厅。蓝桥国际大酒店，你不会这么快就后悔了吧？不，没有没有。恩乔，刚才久等了吧？啊，还好，我也刚到。早知道让你多等一会儿。反正等女人是男人的天职。你今天有什么事情吗？难得见你这么开心。对了，丹乔，等一下我们去吃西餐吧。洪小豆什么时候改变品味，爱上西餐了？我今天发了奖金，当然要庆祝一下了。能不能和你一样吃骨头堡吧？啊，原来是这样。对了，丹乔，我觉得我们在现实中已经认识了，你还叫我网友，这太奇怪了。这样吧，我们两个从虚拟世界中快点走出来，重新认识彼此。赵丹乔先生，我叫宁心，以后请多多关照。好吧，从现在开始我不叫你洪小豆了，我叫你宁心。一条娱乐消息会让所有文艺青年们都疯狂起来。 My Little Airport 乐队将来我是举办演唱会。 My Little Airport 的粉丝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那就赶紧抢票吧。天哪，终于等到这天了。树洞先生，告诉你好消息， My Little Airport 乐队要来喽。是谁把我的树洞偷走了？赵丹乔，宁心，从今以后谁又来和我分享我的快乐和悲伤？洪小豆对树洞来说真的重要吗？可能只是个网名而已，他背后真实的那个人对树洞来说根本就不重要，包括他的喜怒哀乐，他的心跳和悸动。那树洞对洪小豆呢？赵丹乔对宁夏呢？重要吗？不然为什么他和别人走了，我会感到寂寞？真的很感谢你，丹乔，谢谢你这么痛快答应我假扮我男朋友，让我能够在婚礼上挽回面子。举手之劳。对了，上次你说公司遇到危机解决了吗？嗯，是的，都过去了。有时候我觉得心真的很累，所以不时的会与你倾吐烦恼，那是我最轻松最快乐的时候。每天我回到家我真的很累。嗯，好了，我们不要谈工作了，让我们谈一谈电影啊，音乐啊，以及彼此的秘密。丹乔，其实我们可以把这种快乐还有轻松延续下去，当然了，前提是你需要从虚幻的世界当中回到现实生活中来。前些天我去了一家音乐酒吧，居然听到了 Perfect Day， 真的是太巧了。你喜欢音乐酒吧？我觉得太吵了，我不太喜欢。我说 Perfect Day， 居然还有人记得这首老歌。怀旧这东西怎么说呢，我觉得就是个潮流吧，每隔几年都会流行一次的。
你不是喜欢这种音乐吗？啊，对了，丹乔，我有个很重要的事情都忘记告诉你了，我现在已经调到董事长办公室工作了。你说，人和人的缘分是不是很奇妙啊？这次我一定会努力，尽快得到董事长的认可。他的认可就这么重要吗？当然。他不单单是我的董事长，更重要的是，他还是你的母亲。丹乔，说实话，你是更喜欢网络中的那个我，还是现实生活中的我？在网络中，你给我的印象就像是一团火，又像个傻丫头，对这个世界充满了热情。但是现实中的你更加的理性，也更知性和独立。你要知道，现实生活中有太多的压力了，太多的竞争，即使我的内心是一个小女生，没有办法，我总是要用强悍的外表来掩饰自己，即使我的内心其实还是个小女生。嗯，是吗？可能我还没把你跟红小豆完全对应起来。我相信经过一段时间了解，你一定会了解到真实的我。丹乔。啊，静瑶，这么巧又碰面了。宁小姐也在啊？你们是网友聚会？冯总，我和丹乔现在已经不单单是网友的关系了。哦，是恋人关系。嗨，我们正在朝这个方向努力。嗯，那恭喜你，丹乔，宁小姐是个好姑娘，不错。不过我要提醒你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，不要让过去的情感把自己束缚了，是吗？嗯，我有朋友先走了。好。丹乔，冯先生刚才说的摆脱过去的阴影的束缚是什么意思啊？丹乔，我真的很想知道，树洞先生不是应该对红小豆毫无保留吗？对不起，今天我不能送你了，前面有个路口，我把你放下，你自己打车吧。丹乔，你是怎么了？我是关心你，我希望你把你所有的不开心都告诉我，我可以跟你分担，这有错吗？抱歉，只能送你到这儿了。事先不打个招呼，董事长知道要怪罪我们呐。难道我出来参加一个平常的婚礼也需要向你报备吗？岂敢岂敢。进去吧。嚣张，年轻人，他是有这个资格嚣张的。哦，对了，你们两位新人怎么不早说呢？早知道你们是赵总的朋友，
我们酒店会给你们打一个大大的折扣，而且在服务方面也会是一个高端的规格呀。不是，那个他什么来头啊？哦，他呀，他就是我们蓝桥国际的继承人。少佩，他就是蓝桥国际的继承人，传说中商业铁男子刘兰芝的独生子啊。是他呀，就是他，真是英俊潇洒，标准富二代啊。对啊，我还听说他是个海归，你瞧人家那气质风范果然不一样。宁信也太厉害了吧，难怪在微信群里卖关子，说是什么青年企业家，这也太劲爆了吧。这下他可发了，这蓝桥国际这盘子可够大的，怎么说也得20亿吧。20亿，嗨，人生真是奇妙啊，想当初虽然连50万都拿不出来，你谁知道现在宁信直接奔着20亿去了。因祸得福呀，这下宁信啊真是跳上枝头成凤凰。同学们，咱们差不多了，得进去了，赶紧坐啊。走走走走走，好了，大喜的日子要开开心心的，对吧？走进去吧，客人都等着呢。董事长，哎呀，什么事啊？慌慌张张的，世界末日到了。丹乔来了，人呢？哦，他是来酒店参加婚礼的。他不是说永远不再踏进蓝桥国际的大门吗？什么重要的婚礼啊，可以让他食言？宁馨前男友的婚礼，而且。而且什么呀？快说啊！他是以宁馨男朋友的身份出席的。什么？男朋友？看来宁馨这个小丫头手段够厉害的啊！难怪她拒绝了冯静瑶的诱惑。原来是瞄准了我刘兰芝的老窝呀！快去，把宁馨给我叫上。是，董事长。什么时候开始？啊？你和他是什么时候开始交往？其实刚刚进酒店的时候才知道赵丹乔是您的儿子。我在问你和他是什么时候开始谈恋爱的。是这样的，我昨天请他做我男朋友，参加我朋友今天的婚礼。你是因为他才拒绝冯静瑶的追求？因为你衡量比较了一下，你觉得赵丹乔比冯静瑶更有价值，更能给你想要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不是那样的，董事长，您相信我。宁馨，我告诉你，赵丹乔是我儿子，是我唯一的儿子，他将来是要继承蓝桥国际所有的一切的。你拿什么跟他相比？家族、财富、人品，还是能力？董事长，您真的误会了。赵先生他只是帮我才和我假扮情侣的，不是您想象的那样。妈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你说的话我都听见了，又要故伎重演吗？赵先生，你来的正好，麻烦你跟董事长解释一下，我们两个只是假扮的情侣。真也好假也好，是我自己的事情，不需要向任何人解释。走。站着。我是谁呀？我是你母亲。赵先生，麻烦你解释一下吧，我们两个不是真的男女朋友。刘董事长，听清楚了。是的，
宁馨就是我的女朋友。不好意思啊，丹乔，害你跟你母亲吵架了。别放在心上，刘兰芝与我就是这样相处的，她有很强的控制欲望。你不要怕她，万一给你穿小鞋，马上告诉我。不会的，我就是个小职员，她不会注意到我的。刚才一时心急，为了气气她，谎称你是我的女朋友，对不起。说起来今天挺有意思的，先是你扮我的男朋友，现在就是我扮你的女朋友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大家公平了。无论如何，谢谢你帮我。不客气，洪小豆有难，树洞怎么能袖手旁观呢？你该走了吧，我就住在这个酒店。好。过来啊，什么事儿啊？没事不能来找你啊，我还打算今天住你这儿呢。真的？太棒了。怎么这么晚不睡觉干嘛呢？哦，我正好拍了些照片，做些资料，收拾一下。对了，小夏，你之前跟树洞先生聊天当中有没有提到过他过去的感情史啊？没有啊，你怎么问这个啊？今天跟他吃饭，他谈到这个话题，我一时答不出来了。今天你们有见过啊？嗯，主要是为了谢谢他之前假扮我男朋友，所以请他吃了顿饭。小夏，你们两个以前聊天都聊些什么话题啊？我们就聊些电影啊、音乐啊这些的。坦白说，你喜欢他吗？无论是树洞先生还是赵丹强。说呀。其实我还挺依赖他的，不管是开心的事情还是难过的事情都会跟他分享。他是最了解我的人，我什么秘密都会跟他说。哎，不过当我知道赵丹强就是树洞先生的时候，真的吓我一跳。哎，因为树洞先生是个很温暖的人，但是赵丹乔冷冰冰的。不过相处久了之后才发现，真正的赵丹乔和树洞先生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也还是朋友了，这么说到底是喜不喜欢？哎，姐，你问这干嘛呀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我觉得我喜欢他了，特别是经过这段时间的接触，我觉得我越来越喜欢他了。所以小夏，我需要你把洪小豆的身份继续让给我，还要给我 APP 的账号和密码，让我更多了解他。姐，感情不是随便的东西，怎么能说让就让呢？我仔细想过了，这些年以来我浪费了太多的时间，太多的青春在随然身上。我不在乎他穷，也不在乎他没有本事，但结果呢，我什么都没有得到。
与其这样的话，我还不如找一个家庭条件好，结婚后又能大家羡慕我的男人结婚。目前来看，赵丹桥是最好的选择。所以小夏，你一定要支持我。姐，那你真的喜欢他吗？喜欢。那他喜欢你吗？现在也不确定，但以后一定会的。姐，我跟他说了那么多秘密，这些秘密都属于我的，你不能连我的人生和我的秘密都拿走吧？这跟人生有什么关系？我不过是需要你们聊天记录，这样的话呢，我就能更多的了解他，也能让他更快的信任我。这有什么呢？姐，我知道你受了很大的打击，但是这件事情对我来说也很重要，你知道吗？不想说了，我要出去走走。小夏。黄璐，你爱我吗？我知道，这些年你一直都喜欢我。不过呢，我就是个穷光蛋，我没房没车，也不能给你一个风光的婚礼。但是只要你愿意，咱俩现在就可以去婚礼现场。王露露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男朋友赵丹桥。大家好。啊，谢谢，恭喜恭喜，祝你们二位百年好合，还要早生贵子。如何带着狼狈、伤口和记忆，却像崭新的人那样从头来过呢？树洞先生，晚上好。今天我想问的问题是，在没有重启案件的人生里，我们到底如何从头来过？我觉得我喜欢他，所以小夏，我需要你把洪小豆的身份继续让给我。我不如找一个经济条件好，结婚后又能大家羡慕的男人结婚。目前来看，赵丹桥是最好的选择。所以小夏，你一定要支持我。树洞先生，人世间的烟火会有多少次无罪的错失？怎样才能把悲伤从心里抹去？可以抬头望月亮，望着望着就忘了。洪小豆，世界上最远的距离，不是爱，不是恨，而是熟悉的人渐渐变得陌生。你在这里干什么呀？我来面试。你是不是觉得你刚刚把我骂哭了，现在我来帮你，觉得不好意思？但是我还有别的事情。这是命令，不是和你商量。没有可是，记住。行，反正都卖上照大皮。你说什么？大什么？宁夏，我想跟你说声对不起，我还是希望你回到麦位工作。
你敢？这又怎么样？哎，手机在我这。喂喂，干嘛？就不给你。喂，哎，我在淋雨啊。不管我。哎，把伞给我，快。树洞先生。再见。树洞先生。再见。我仔细想过了，这些年以来，我浪费了太多的时间，太多的青春在隋然身上。我不在乎他娶我，也不在乎他没有本事，但结果呢？我什么都没有得到。与其这样的话，我还不如找一个家庭条件好，结婚后又能大家羡慕我的男人结婚。目前来看，赵丹桥是最好的选择。所以小夏，你一定要支持我。姐 ，App 的密码2046。谢谢小夏，爱你。你一大早跑到我这儿来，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些？我觉得你是不是想的太多了？虚拟和现实本来就存在着差异。我只是觉得，她和网上不太一样。在网上的洪小豆是个敏感细腻的女孩，而在我眼前她却是另外一种类型。人在网络上本来就需要伪装，这是很正常的事情。行了，你别想你的问题了，先回答我几个问题。你上一次的症状是几号出现的？你能不能不要每次我过来你就跟我说生病的事情？请你尊重一下客户的感受好不好？我是医生，又不是卖保险的，我需要我的客户健康。你既不正视你自己的状况，又不肯按时吃药，又不按时来复查，哎，你的病情怎么能好转呢？树洞先生，你好，你有没有听过一个乐队，叫 My Little Airport， 我的飞机场，很可爱的名字吧？这是我最喜欢的乐队之一哦，总觉得他们唱的就是我的生活。如果哪天他们来看演唱会，我一定会去看的。树洞先生，你在忙吗？不如休息一下，听首歌吧。哎，少爷，看什么呢？我是问你，上回吃了药之后有没有出现什么反应或者副作用什么的，少爷。哎，少爷，看什么呢？我跟你说话呢。乐队的演唱会是蓝桥国际赞助的，下榻的酒店就在蓝桥国际大酒店。难道他会不知道？嘿。我现在有事情要走了。哎，等我。怎么我每次一说到生病或者吃药，你就是这种态度啊？行，我会记得吃药的。下回见啊，拜拜。哎，不是，哎，丹桥，这杂志我还没看过呢。
丹乔，您这是？叫宁心，我有事情找他，我在大堂八等他。啊，是。丹乔，你来找我也不提前说一下。你来找我，不会是给我送时尚杂志的吧？听说 My Little Apple 的乐队住在蓝桥国际。My Little Airport。嗯。哦，这是个乐队。嗯。想起来了，这个乐队的赞助商之一就是蓝桥国际。而且他们演出的时候会下榻到蓝桥国际。那你想看吗？你不会是他们的粉丝吧？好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陪你去。去吧。姐，姐，你们两个认识还是姐妹？丹乔，我们回你办公室说好不好？她是你姐，她怎么认赵总的？宁夏，你到底用不用把我当好朋友？你说你是不是空降兵？如实招来。没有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，我先去现场了。哎，我被你们搞糊涂了，我想听你解释，上次在西餐厅你们为什么装作不认识？告诉我。丹乔，其实小夏是我的堂妹，她的父母过世以后就由我的父母收养她，我也想不到我和你的缘分居然这么深，我的妹妹居然是你的员工。其实之所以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我不希望我的妹妹因为你我的关系在公司受到特别的待遇，我希望我的妹妹能够凭借自己的实力在公司站稳脚跟。是这样吗？丹乔，这个世界上其实没有这么多的阴谋论。业务，我不是答应你给你个惊喜吗？什么意思？蓝桥国际要给我们麦位投广告吗？进来。宁心姐，喝咖啡。谢谢。你真的是宁夏的姐姐吗？你这么漂亮，这么有气，这么会打扮，啊，宁夏一点都不像你。我不是说宁夏不好看， Lucy, 我只是……你的坏毛病改不了了是吗？这里没你的事了，出去吧。哦。你去把宁夏给我叫进来。宁夏的刚出去，去米七月的拍摄现场了。要不我打电话叫他回来？不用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其实蓝桥国际已经决定在前期只对一家酒店进行广告投放，但是如果效果好的话，他们会把旗下所有连锁酒店的广告，包括高尔夫俱乐部，都交给你们公司进行广告投放。这是一笔很大的单子。他究竟想要干什么呀？我不知道你和你母亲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是在商言商，这只是一个纯粹的商业行为。你要知道，最近类似的 APP 蜂拥上线，所有人都在盯着蓝桥国际这块肥肉。我不希望你因为个人感情丧失这个机会，而且你母亲在重要的问题面前还是向着你的，毕竟母子连心。我只是好奇他为什么突然改变了态度？你不是调去董事长办公室了吗？那么为什么是你来谈这个 case 呢？这本来应该是蓝桥国际广告部的业务才对，这不是你的工作。我只是一个员工，上司让我做什么，我当然就做什么。至于为什么会选中我，我真的不清楚。但我既然负责这个项目，我就一定要把它做好，
包括站在公司的利益出发，在你这里争取最优惠的条件。嗯。我们拟好合同以后再与蓝桥国际联系，关键是我们的报价你们能不能接受。怎么了？你笑什么？我笑是因为明明蓝桥国际和你们公司是一家人，这个口袋进那口袋出，干嘛弄那么复杂？不，蓝桥国际跟MyWay没有隶属的关系。好吧，请吧。谢谢。喂，啊，好好好，我马上上来。不好意思，你们广告部总监让我上去拿一个广告资质证明，我很快下来。好，去吧。丹乔，我肚子饿了，我们一起吃午饭吧。我知道前面有一间很有情调的餐厅。不必了，我送你回公司吧。怎么了？你一定是工作太累了。这样吧，晚上我们去看话剧，现在正好有赖声川的话剧，你最喜欢看。够了。宁馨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你接近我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如果我不是刘兰芝的儿子，不是麦味的老板，你还会对我感兴趣吗？当然会。那如果我的公司破产了，我一无所有，还感兴趣吗？丹乔，如果我是长得像恐龙的胡小豆，你还会和我见面吗？你还会再约我吗？你这个问题很奇怪的。你觉得我只是为了你的身份才喜欢你？你告诉我，我是不是也是你的一个客户？丹乔，其实如果没有这份资料，如果没有荧光笔做的这些记号，你根本就不会陪我聊这么多吧？你觉得我说的对吗？丹乔，我们是有误会的，你听我解释一下。你的每一件事、每一句话都偏离了轨道，你的所作所为让我很陌生。你根本不是我内心信任的那个红小豆，对不对？你是谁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就是红小豆。我是太在乎你了，才会这么做的。够了。宁馨，我要从头到尾好好的想一想，我们的问题到底出现在哪里？我们之间有太多的不一样，你真的不像网上的红小豆，真的。丹乔，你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好不好？
喂，浩子，陪我去看演唱会呗。行吧，就这么定了啊。嗯，好。没做饭、啊、对呀，阿姨今天没有过来。阿姨不来咱就不吃饭了是吧？怎么这么多意见呀、啊、你自己打包带回来不就行了吗？王露露，你说咱这个家还有个家样吗？虽然你这是过了几天好日子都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吧？是，你要不提醒我，我差点忘了我姓什么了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公司的人都叫我小白脸，叫我吃软饭呢。怎么样，好听吗？你理他们干嘛呀？你爸也看不起我。我花那么大的心思给他做的企划案，他连眼皮子都不抬一下。你知道他跟我说什么吗？说什么？他让我以后在工作上别下功夫了，多陪陪你。对呀、啊，多好呀！反正你钱也不少拿一分，爸爸那是心疼你，希望你别那么辛苦。你那么较真干什么呀？不是你们家人都把我当什么了？大家可以进场了。哎呀，阿姨一定来看了。不是，虽然你不会吧？你以为爸爸让你去做那个什么总裁助理，是看中你能力呀、啊？你想什么呢？别逗了你。对，别逗我了，我他妈就是犯贱。不是，不是你今天怎么了？你今天？Falling leaves.
能不能给个机会，我请你喝一杯？威士忌吧。来一杯威士忌给这位小姐。我看你心情不是很好，要不然我带你去个好玩的地方，放松一下心情。麻烦你以后出来搭讪的时候。婚戒指啊，你误会了，戒指是个装饰品。哎，你别放手！你还装什么纯情少女啊？难道你喜欢重口味啊？啊？臭婊子！怎么着？人长得高就能耍流氓啊？我去！表妹也不挑挑人，你，哎，你去。手指，当我指到一对情侣的时候，让他们亲给我们看，好不好？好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里的情侣会是谁呢？准备。我刚刚拔刀相助，英雄救美啊！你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你欠我的多了。对，我欠你的。事情过去这么久了，还帮我们抢。虽然，你什么时候才能不这么高估你自己？对，我是高估自己的。你跟那个蓝桥国际的赵丹桥是吧？还是天生的一对，地生的一双啊？虽然，是你把婚礼摆在蓝桥国际的，是你请来所有同学的，你不就为了让我难看吗？不就为了让我丢人吗？怎么，
看我现在有了好的选择，你身体不舒服啊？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。我开车送你吧。你有车了，我得恭喜你啊！虽然，不过话说回来，我和你相比，你一直都活得比我明白。娶个白富美，不要说少奋斗十年，我觉得你根本就不用奋斗。不过你仔细想想，把自尊踩在脚下的日子也不会好过的。除了你和王露露的结婚证上写的是你的名字，房子、车子、钱，哪一样是你的名字？是吧？快点回来！宁夏为什么会出现在演唱会？你是谁？宁馨又是谁？我的心里在乎的又是谁？这都几点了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坐吧。很困惑。我最近几次做梦，都梦到徐璐了。但是在梦里，我看不清她的面容，她离我越来越远了。我真的害怕有一天我把她。
娘，放下吧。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也应该从阴影中走出来了。我相信，就算是徐璐在天有灵，他也不愿意看见你这么萎靡，这么颓废。你真的应该开始新的生活了。梦里我看到的是徐璐，可抓在手里的却是宁夏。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，从洪小豆到宁心再到宁夏，接触越深，我感觉疑惑就越深。就像戴着面具的化妆舞会，真假难辨。那就不要用你的眼睛去看，用你的心去分辨，去感受。是，你说的对。进来吧。没事没事，我还是走楼梯吧，强身健体。进来吧，我有话要问你。早上好。你们专门等我呀？谢谢啦，走吧。我看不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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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看不见我。宁夏，昨天晚上你在干什么？睡觉啊。睡觉。下班就开始睡吗？一直睡到今天早上。对呀，我睡美容觉呢。那么你赵总，我还有事儿忙，我先去忙了哈。宁夏，昨天晚上8点到10点你在哪里？哎呦，我喝酒啊，跟朋友一起喝酒。和男朋友？哎呀，赵总，不都说了吗？不许挖别人隐私，那这是我的隐私，你不能挖的。去看演出了。我看到你了。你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去了？哎呀，去了怎么样嘛？再说了，这下班事你要管。还是你觉得我不够努力？那没事儿，以后我每一天都加班。宁夏，你到我办公室来一趟，马上。你还记得 My Little Apple 的乐队吗？你昨天晚上去看演唱会了，你怎么会去的？因为昨天晚上我也没什么事儿啊，正好我姐姐给了我票，我就去了。她曾经跟我说过，她非常喜欢 My Little Airport 乐队，可是你姐姐根本就不在乎，对 My Little Airport 乐队的演出无动于衷。所以，难道说这句话的人是你？赵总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宁夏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你到底是谁？
你是洪小豆吗？赵总，我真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有事，我先走了。赵丹桥，网名树洞先生，迈威的总裁，上市公司蓝桥国际董事刘兰芷的儿子。你87年出生，在和母亲决裂之后，和女朋友一起去加拿大留学。后来你独自回国，创建了属于自己的互联网母公司迈威。在加拿大留学期间，你的女朋友因为车祸意外身亡了。从那以后，你就陷入了深深的自责当中，并且慢慢将自己封闭起来。宁馨，你想说什么？我没有想说什么，我只是想了解你。这些年以来，我将自己的痛苦、快乐、烦恼全部都告诉你，但你却像个树洞一样，仅仅是包容我、安慰我，但是却从来不向我倾诉关于你的任何事情。其实，当我知道我的树洞先生是一个开着豪车、住着豪宅的有钱人的时候，我真的很紧张。我觉得自己太平凡了，平凡的配不上你。丹桥，就因为这样，我像调查客户资料似的，到处查找关于你的资料。我所做的一切，只是为了了解你。就像你了解我一样，丹桥，我知道，事到如今你还是怀疑我，怀疑我的身份。但不管怎么样，今天把这些话说出来，我也踏实了。以后，我保证不会再提这件事。宁馨。对不起，丹桥，我知道你还没有从过去痛苦的回忆中走出来。可不可以让我陪在你的身边，直到你忘记所有不开心的过去？我真的不甘心只是做你的网友而已，可以让我做你的女朋友吗？现在是上班时间，改天再说吧。好。我是来送这份确认合同书的。谢谢你专程跑一趟，我们签好后会叫人送过来，我送你下楼。不用了，我让我妹妹送我就可以了，我们姐妹之间也想说说话。我想你应该收到了旅游商会 party 的邀请函吧？蓝桥国际这边会派我过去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送你的女伴。好。小夏。你们公司工作的环境真的是好，在这里工作太幸福了。好了，你也别送我了，回去忙你的事吧，我自己回去好了。姐，从小到大我都把你当成我的亲姐姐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够幸福。如果你觉得赵丹桥是可以给你幸福的那个人，你可不可以再努力一点，努力去爱上他，让他爱上你，让他爱上的是宁馨而不是洪小豆。
我真的没有那么坚强。我怕他如果一直问我是不是洪小豆的话，我会把所有事情都说出来。小夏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姐，我还有事儿，不能送你了，先走了。